像通知，我之前通知都没打开，我想说他怎么都没有通知，原来是我通知没开。哦，有通知都看得到。哦，不过我把它打开之后啊，只要有讯息一直叫，我也觉得蛮烦的。我现在把它关掉，然后设定上传上去。其实我一天讯息非常多 ，FB Line， 然后又正 ，FB Line、YouTube 这些都会通知。10点19分，今天睡比较饱，昨天快3点睡，今天9点半才起。现在去小巨蛋店的摩斯拿早餐，已经订了，然后再去那边的咖啡店喝咖啡。今天天气比较凉，我听说明天又会变热。我们都穿长袖。都不会哦，那个网络上买的啦，我地址我不知道，你花博还没到花博，差不多你可以上网去找独轮车，这个是独轮车啦，这台啊2万块上下，呗。聚餐 对，A011。接下来要去拿咖啡。3分钟，完成了早餐日餐。这个是蛋堡，这个是地瓜咖喱猪饭，这
的塔塔雪的，塔塔雪的，好，咖啡。到办公室，今天可以待到6点，所以还有4个多小时。戴这个耳机真的不错，外面的杂音都滤掉，可是讲话声音跟车声很大。好，午安，现在是1点47分。对，昨天的影片啊，昨天真的剪得好辛苦。所以昨天的影片我自己觉得剪得不好，因为到后来几乎在打瞌睡。因为昨天一早5点多醒一次，然后6点起来，然后去游泳，游完泳之后就开始忙碌了一整天。到晚上，因为晚上还有丈人生日，我们去吃个饭，然后又回他们家吃蛋糕聊天。回到家10点多，老实讲一整天下来蛮累的。可是因为影片这件事情现在是每天都要做，今天不做，明天就累积在一起，所以边打瞌睡边剪，边打瞌睡边剪，到后来撑到1点其实那时候没有剪完，决定先去洗个澡再出来继续。对，所以如果你们看影片，结果到后来的影片其实没什么剪接，大概就是把片段放上去而已。然后今天就睡得比较饱，因为昨天就打算今天不运动，今天好好补个眠，所以今天的睡眠时间比较长，我睡了6个小时26分，我从2点47，我到快3点才睡，早上睡到9点，总算有稍微比正常，因为我一般大概都只睡4个小时，那今天睡了6个小时。算不错了，对。然后早上去买早餐的时候啊，那个一台计程车司机就一直跟着我，我这滑在南京东路上面，他就一直跟着我，我有看到他跟着我。那他好像在叫我，不确定他叫我干嘛。那后来的话才知道说他是要问我独轮车，我就回答，因为独轮车我没在卖啦，因为独轮车这个东西，我考虑到后面有保固维修的问题，没有像滑板，因为滑板我可以掌控那个来源，可是独轮车的东西真的没那么简单，所以很多人问过我独轮车去哪里买，可是我实在是没办法，因为我没办法帮你们代买。那台湾有代理商，你可以去搜寻一下，台湾有代理商。对，那你们说代理商贵，可是人家就是要有保固啊。对，这个两难啊。对，但是你说钱给我叫我保固，我也没办法，因为它有它的复杂。虽然我到现在都没有坏过，可是如果坏了很麻烦。对，今天到办公室会比较重要的事情是，我今天一定要把 Comply 的开箱文完成，因为真的拖很久。然后要修一块，也不是修啊，检查一块i3 Plus， 看它问题在哪里。
那如果有时间，再把 U350的这只手表的影片做点结尾，看能不能剪接。我想时间这样就够，已经够了，应该不够了，应该是不够，今天不够完成。然后这2天问EOS的改滑板的人比较多。不过目前电机肯定是不够的，目前看起来是不够。接下来要等他们双11过后，看物流状况会不会比较，因为主要是电机那个部分也缺货，对，所以我是蛮担心这个部分。可是也不能赶啊，真等。因为我头脑事情实在是很多，一件接一件，一件接一件就接不完。然后下个礼拜这2个东西也是要研究，这个，所以一直有厂商会讯息给我，问我合作啊什么之类的。说真的，我时间是没有那么多，然后有些东西我觉得不值得花时间去研究它，所以我有时候没有回。昨天那个聚会啊，其实对我来讲是很难得，因为我们是小家庭，平常很少跟其他的亲属往来，平常很少。偶尔就是一碰面就大家那种吃饭。那昨天刚好还是生日，然后在那种气氛下很欢乐啊，拍照啊，唱歌啊，录影啊。那我是希望把这些片段都能够留下来，因为说真的，珍惜当下。因为今天我老婆那边有一个亲友也今天过世，让你会觉得人就是这样的。平常虽然你没有在往来，可听到这种消息，还是会心里会觉得有一点点难过。好久不见，怎么就这样离开了？但是呢，这就是人。有时候你不知道你这一刻很开心，下一刻会变怎么样，所以真的不要浪费时间，把握当下。因为有时候很多事情都在你不经意的情况之下，它就过去。有感而发。好，今天现在快2点，大概只剩3个多小时可以用。好，这样2点13分，有个网友到楼下，他还拿他的滑板。Hello， 来。现在是4点50分总算把那个 Confly Assignment 的开箱文写完，影片也都上传了。然后先吃一下下午茶，今天下午茶是拿铁跟这个戚风蛋糕，这是昨天他们生日买要给小朋友吃，那我说我要一个当下午茶。然后现在要剪另外一个影片是 U350 Epson 的，用了1个礼拜了吧，应该有1个礼拜，差不多1个礼拜。整体是不错的，但是在游泳池室内游泳池在多姿势变换的时候，它是没办法准。那这个部分是这类运动表的硬伤，对，目前好像还没有一家够准，这很难。好吧，那我待会吃完了，我还有1个小时的时间，我必须要检查一块 i3 Plus。那我希望问题我能够简单解决啦，不然又要等料件。对，好，先吃吧。下午茶，拿铁，戚风蛋糕。好，然后今天要请 GoGo 回去，因为我老婆说，我儿子说要一个纸箱。他们可能学校要做什么样的作品，要把那个纸箱能够罩住人，可能我在猜啦，可能要做机器人之类的吧，我在想。对，那个做捷运没办法拿，我只好骑车。好。i3 Plus。现在是5点02分，我还有1个小时的时间来检查一下，为什么
这是新款的，可以站立提把，可以站立。哇，现在的维修方式比以前简单了。它现在的沙子是有打洞，所以它没有把螺丝孔盖住。那之前沙子把整个螺丝孔盖住，一旦你撕开沙子，你要打开这个，你的沙子就会被破坏掉。然后现在是里面是模组化，哦，打开是这样，很干净。好，新款 i3 Plus 打开之后呢，它这里有做防水，哦，这盖住一个防水盖，哦，这是一个防水盖，防水盖盖住，把它打开，把它打开看看，这样子打开，哦，打开来，它分2个部分，那这边是控制板、控制盒，这边是电池，接到马达的，然后这边是控制盒。但不得不说，它像新的版本这样子很棒哎，模组化，哦，模组化，这整个可以拆，这整个可以拆，好，现在把它装回去，太好了，排除了，它只是组装的时候这个东西没有装好。把它没有装好，造成去压到那个配对的。好了，修好了。然后现在的 i3 Plus 是防水的，因为它这个盖子刚好可以把整个空间密封起来。修好了，耶！还有啊，滑板在推的时候，事实上不是直接推到底的，它是有段数，它是可以慢慢微调。像你看我在控制遥控器，哦，慢慢调加速，我是可以调整，不是每次都要吹到底。OK， 修好，我们试一下。好，关机、开机，按一下打开，这是正常状态，就这样。好，明天可以来拿了。好了，天黑了，现在是5点46，该回家了。今天来很开心，就是刚刚那个修那一块 i3 Plus 比我想象简单多了。就是拆开，把那颗配对键的那个金属小颗的装回去就好了。对，然后那个这一支的开箱文跟开箱影片，我可能还有点时间，因为我发现我漏拍很多东西，像通知，我之前通知都没打开，我想说它怎么都没有通知，原来是我通知没开，哦，有通知都看得到。只是说它只能提示啊，它并不像我们可以看得到内容，它只是提示。可是 OK 啊，提示你知道有，你就拿手机来看，拿手机来看就可以。然后跟那个网友说，我帮他修好了，他说明天过来。然后开箱文写那个 compile 完成，所以今天礼拜天来算是有收获。然后晚上。今天听我老婆说要吃，一样吃我们楼下，对，这样一天又过。下周我预期也是一个很忙碌的一周，会有很多新的东西，然后也有新的厂商会来，对，反正事情是做不完的，我只能一样一样做，不要浪费时间就好了。好吧，回家。
换换口味。下班，骑车回家。只骑了17分钟就到了，骑车是比较快。我都每次都不记得了。长寿山乃安，好走。哦，这个音乐，这个餐配合东京爱情故事。片啊，不同啊。小的是我的，谢谢。搭配那个是？对啊。我的，好像看起来好丰盛。啊，真的点太多了。好，菜都来了。我觉得这个是多余的。